大家好，我是帝王的主播天磊，今天喊一首《石刀斩》送给所有的好朋友们。我的直播间 ID 是349830。捏碎苍龙胆，打翻孟婆碗，再挥石刀斩。人气过百万，兄弟依旧身旁伴，把这天下掌到散，留我的辉煌使人看。出战我便无情，傲视三界逆天行，只为对齐我的名，我霸了天下全大平。拿刀我在紧握，王者出征蛟龙卧，在紧握把皇城破，定要夺下蛟龙座。冲锋我斩得辉，赤血屠魔了尸骨堆，再挥我向前推，我杀神杀魔杀精锐。一刀我斩兵卒，我杀尽天下谁不服，我再不服我全斩除，我让这世人为我奴。两刀我斩千秋，杀气弥漫冲云霄，寒刀挥斩半血飘，我灭我圣石在燃烧。三刀我斩奸臣，杀尽天下厉鬼魂，杀尽全天下小人，才能弥补我伤痕。四刀我斩将军，夺下耀眼的功勋，用我一生在此凭我喊出最响的声音。五刀我斩人帅，这一生我从未败，抛下情我断了爱，只因不想留下债。六刀我斩人皇，霸气浴血名气扬，凡人所识一人扛，我杀尽天下有何妨。七刀我斩厉鬼，看清世人的虚伪，杀天杀地不曾恨，我再次挥刀杀向匪。八刀我斩天神，斩尽你们的灵魂，笑看天下千万粉，我从此不会再沉沦。九刀我斩苍天，乱臣贼子死一边，杀入天地踩云间，今日我本化成仙。最后一刀已挥出，让这天下为我哭，不再只是一介草夫，是老马的天下说。望着眼前这一切，刀刀斩乱天地裂，斩断苍天破三界，回首再把天地灭。十刀挥出放手搏，一生再把江山夺，万千神鬼奈我何，我不成神我便成魔。感谢所有的好兄弟们，帮忙帮我打卡、点心、转发、评论一下，谢谢了。